七种他汀降血脂的药物呢，怎么选怎么用还是有区别的。对于有明确心血管的事件，心血管风险高，需要选择强化羟脂的患者呢，一般选择阿托巴达汀和瑞舒巴达汀，这两个呢属于相对强效的降血脂药物。而对于有严重肾功能损害的患者呢，通常选用肝代谢的药物，一般选择阿托巴达汀或者是氟伐他汀。如果同时呢合并了很多经过肝脏代谢的药物，比如氨氯滴平啊或者是氨碘酮啊等情况下，这个时候在他汀选择上呢，建议选择呢普伐他汀啊、氟伐他汀、瑞舒伐他汀和匹伐他汀。这些呢与其他的经过肝脏代谢的药物在一起呢，一般不太会增加肝损害的发生风险。而普伐他汀和氟伐他汀呢，引起肌肉损害的风险要比其他他汀要低一点点。另外在服用时间上也有不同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每天任意时间段都可以服用，但每天服用的时间呢前后不要相差的太久。这样的他汀呢有几种，分别是瑞舒伐、阿托伐和匹伐他汀。这些药物呢每天服用一次，任意时间段都可以。而必须在晚上临睡前服用的他汀呢，一般有四种，分别是洛伐他汀、氟伐他汀、普伐他汀和心伐他汀。所以呢这些他汀药物的服用上有很大的区别，千万别吃错了。